没有宣传，没有预热，由肖战、黄景瑜、白鹿、李幼斌出演的《王牌部队》，正如他的名字一样，太豪横了。一经播出，收视直冲榜首。要知道，这部作品可是突然定档，能有这样的好的成绩，可见其非同一般。首播6集，顾一野、高粱加上江南征，这3人的故事首先就很吸引人。随着剧情发展，战争的残酷让他们3人之间的故事既有战友般的友情，又有爱人之间的爱恋情怀。可以说，在这个集体里面，对错分明，勇气分明，信任分明。作为主演的肖战，目前来看评价还是很不错的。顾一野这个角色颠覆了之前肖战所饰演的角色，看着穿着草绿色军装的肖战，好像时光一下就倒回了那些年。参军当兵是每个热血青年的梦想。王牌首播有这样的好成绩，原因是多方面的，当然其中少不了黄景瑜和肖战这2位流量小生的引流。当中帅气的军人扮相吸粉无数，扛住了军旅题材这面大旗。当然，这也和里面一众老戏骨的加持息息相关。在《亮剑》里的扮演李云龙的李幼斌老师也加入其中，让观众对这部作品的质量有了一些期许。加上李云龙和赵刚、郑伟的再合体，也是情怀满满。近日，李幼斌在宣传《王牌部队》采访时，他表示，可以说黄景瑜和肖战的演技难分伯仲，都是值得被肯定的实力派。不过自己最喜欢的当属肖战，真的就像招之即来，来之能战，战之必胜。当然，在剧组他也是出了名的热情大方的小哥哥，每次剧组聚会都会抢着买单，上次甚至因为买单的事情跟自己急，哈哈。肖战抢着买单这件事，看来大家都知道了。随后李幼斌透露，上次自己还问肖战，你最红那几年挣了多少钱？今年定一个小目标，带个女朋友回家过年。对此大家也是好奇，而李幼斌调侃肖战说，赚不赚钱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交到好朋友，和他们一起大块吃肉喝酒啥的，当然女朋友还是随缘靠缘分。肖战的回答够笑3天，还是希望肖战早日找到那个他啦。说到肖战，就不得不提王一博了，2个人同样都是陈情令爆红，而且 CP 炒得很火热。虽然现在当事人解绑了，但是粉丝的数量仍旧不在少数，CP 粉的数量都抵得上一个流量的数量了。肖战和王一博的剧同时都在播出，自然也是免不了一番对比。王牌部队对打风起洛阳，谁的表现比较突出呢？风起洛阳作为一部悬疑剧，虽然一开播的播放量不错，但是口碑也是2极分化，打戏和建筑画面都很精良，不少观众也是在线夸。但是随着剧集的不断播出，有网友发现风起洛阳也卷入了抄袭，被引以为傲的大戏竟然是抄袭《凡人修仙传》。有网友做了对比之后发现几乎就是一模一样。而在这件事情被扒出来之后，动漫版权方表示他们等了1周都没有等来道歉，而且风起洛阳方没有任何诚意，还在网上压消息雇水军洗地。虽然之后风起洛阳倒是道歉了，但是也被质疑没有任何诚意，自然也是引来了不少观众对剧的反感，口碑出现断崖式下跌。除了剧方的骚操作，这部剧的主演也是各种争议，黄轩也被指一拖二，王一博在里面饰演的百里二郎备受争议，被人批评演技差面瘫，就连剧中的父亲被人暗害致死，也看不出太多的情绪变化。虽然有粉丝解释他饰演的人物性格就是木石之心，本就不会有太多情感表露，但负面的声音一直没有消散。风起洛阳作为被观众期待了的剧，现在却显得有些落寞，造成他收视口碑下滑的原因是多样的，希望片方不要再走捷径，坚持原创。王一博在剧中与其他演员对手戏也确实落下风，还需要再好好的磨练演技。同样的情况也在王牌部队上，虽然王牌部队在收视上取得了好的成绩，但口碑上还是有一些争议，被观众诟病的主要原因就是里面的爱情情节了。作为一部军旅题材，其中的爱情占比过高，尤其是在80年代的背景下，开场就是女主当众对着肖战饰演的顾一野表白，过于悬浮。从现在来看，钟楚曦和肖战和黄景瑜都有感情线，一不小心就是一场狗血的3角恋。王牌部队是一部双男主的剧，
当初为了争论黄景瑜和肖战谁才是该剧的第一番位，在网上引起了很多议论。从首播前6集的剧情来看，肖战饰演的顾一野更加成熟，黄景瑜饰演的高粱在后半段也会真正的成长起来。至于钟楚曦饰演的江南征最后会和谁在一起，从目前来看，他对顾一野一见钟情，顾一野对他也很有好感，可是高粱也对江南征一样是一见钟情。其实这几位主演的感情戏不需要猜，在《王牌部队》百度百科里已经详细介绍了。苏野的高粱与文艺青年江南征，贵族气的顾一野与农村大妞阿秀，两对夫妻性格和文化背景都差别悬殊，感情纠葛复杂微妙，不断制造着故事主线下的差距。可能看了剧情介绍以后，很多观众都会有点不解，为什么顾一野和江南征互生情愫，最终江南征却和高粱成为了夫妻呢？其实在前几集中已经有了预兆，顾一野和江南征的确互有好感，也都表达了心意，但在一次选择中，顾一野懦弱了，他没有选择爱情，这也为最后错过江南征做了铺垫。正是这次选择，将自己喜欢的人推向了高粱。当时顾一野和江南征在营地外互相表达心意，顾一野还送了一本手抄诗集送给江南征，可是很不巧的被巡查大队发现了，江南征让顾一野先走，免得被人误会。结果高粱此时误打误撞的出现了，最终与江南征约会的人被误认成了高粱。高粱很够意思，没有出卖顾一野，而且他本身就喜欢江南征，这样被误会正合他的心意。顾一野得知江南征和高粱要被处分以后，主动找到连长坦白情况。连长语重心长地问顾一野，还抛出一个千古难题：要事业还是要爱情？言下之意就是让肖战在江南征和当好兵之间做选择。而顾一野的回答是，不仅仅想当一名好兵。也许有人会以为他接下来接的是面包和爱情都要，但是那剧情还怎么样制造跌宕起伏呢？顾一野的回答是，还想通过自己的努力让部队变得更机智、更强大、更有力量，自己会为了这个梦想奋斗终生。从头到尾都没有提到江南征的名字。这个下意识的回答也暴露了在顾一野的心中，江南征远远没有事业重要。其实说实话，不知道现在的编剧都是怎么想的，为什么非要做这个选择呢？当兵又不是当和尚，实现理想和成家立业之间多数情况下都是不冲突的呀。但是现在的各种电视剧剧情里面，这种冲突出现的频率也未免太高了一点，而且都是要么为了爱情毁了3届，要么就是穿着事业。不知道编剧到底是怎么想的。相比于肖战饰演的顾一野，黄景瑜饰演的高粱不同，他可以为了江南征牺牲一切。从前几集就可以看出，高粱对江南征的喜欢是主动又炙热的，而顾一野则是隐藏在内心。来到部队后，顾一野一样不会为了江南征做出改变。顾一野的内心是很高傲的，作为高干子弟，他懂得很多知识。一开始的时候是有点瞧不上高粱这样的野蛮人，从他的手抄诗集就可以看出内心的高傲。最后，王牌部队虽然开播收视一骑绝尘，但面临这些情节上的小问题，也不知道随着剧情的推进，王牌部队还能不能继续保持这样的好成绩。不过，做一部军旅题材，还是希望他能够取得好成绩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其他感兴趣的话题，请在评论区积极留言与我们互动。我们下期再见啦！